Why not speak Chinese? Why not? Just type Beauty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10。我们都知道动物啊是人类的朋友，但是呢，我们在希望和它们亲密接触的时候啊，也要小心为妙，注意安全。这可爱的小海豹，你看了是不是也想跟它玩耍一下呢？别看它们个头大，一个个可腻人了。它们要是喜欢上你，恨不得永远跟你腻在一起。狼在人们的心中是危险的动物，想看狼，我们也只能够在动物园里远远地看着它们。而你看这位摄影师，不仅与狼相处融洽，而且还受到了狼儿们的爱戴，真正的做到了与狼共舞啊！而这位广告模特很显然想跟这头狮子和平共处，但没想到他在参与拍照的时候被狮子扑倒了。狮子力气之大，显然让模特受到了惊吓。但我们也不排除，也许是这只狮子太喜欢它了，想跟它亲近一下，没想到力度没掌握好，说不定它也很自责，很无奈啊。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 10. Repeat after me. 10.